好，晚上好，晚上好，朋友们啊，刚调整了一下这个支架啊，好些美，反正这个怎么说呢，我现在也是相对于比较后悔，这个甲流了之后没有好好休息啊，天天给大家就这么播到这么晚，结果到现在真好不了啊，我估计五一之前能好了也不错。早上好，早上好，早上好啊！那个包子、油条买一买，好吧？来，大家进来之后可以先把这个点赞给主播，再去网上去上一上。今天晚上呢，咱们也是延续昨天给大家去讲的这个话题啊，昨天给大家去讲的这个话题。然后呢，今天呢，我们先去补充啊，先去补充一个东西，补充是什么呢？补充咱们在昨天讲的时候啊，昨天不是给大家去讲的发球。实战比赛套路的一些应用，包括在接发球的时候比赛套路的一个应用。然后呢，我今天也是在跟这个别人去交流的时候，也给大家再次去总结了一个点，在发球的过程当中，我们如何利用旋转限制对手的什么接发球的落点。限制对手接发球的落点，包括在接发球的时候啊，我们如何能够去接完了，在下一板之后有一个快速的一个衔接，一个快速的一个衔接，好吗？然后呢，因为大家其实也应该知道啊，发球其实作为第一板啊，对手的发球也作为第一板，那相当于我们的发作为第一板，对手发过来我们再接，又是第二板。其实大家你们再去有一个良好的发球，或者说有一个良好的接发球，其实不是为了第一板或者第二板的问题，更主要的是为了什么？为了是第三板和第四板的问题。也就是说，对手给我们发过来，我们接过去，这算是接的这一下算是第二板，对手给我们拉的这一下算是第三板。也就是说，我们的第四板，也就是可能说一个主动的防守或者是一个主动的抢攻，这称为第四板。那我们发球呢，是作为第一板。对手接的这一下是第二板，那我们抢攻的这一下呢，又成第三板。今天就是给大家去聊一聊啊，咱们这个在训练的比赛的这个过程当中，如何能够把发球的第一板和咱们抢攻的第三板衔接好，然后再给大家聊一聊，咱们在接发球的第二板如何跟对手接过来之后，我们的第四板有一个好的衔接。好不好？也就是一三板和二四板，我们应该怎么去给大家做好？你发球到底发成什么样才算发好？接发球接成什么样才算是接好？然后呢，这个话题我们大概去花个10多分钟的时间，然后呢，再去给大家去聊一聊。很多朋友们说了，自己平常打球的过程当中，更多的都是以正手的抢攻为主，对吧？那正手的抢攻，很多朋友们也是啊，最近大部分都说正手拉有问题，正手拉有问题。给我发私信的朋友们，10个里边都是要么发球有问题啊，要么就正手拉有问题。咱们再把正手拉球，包括拉球的过程当中怎么能够包住球，我们把这个话题再给大家去讲一讲，好不好啊？大家进来之后看看能不能先给主播把这个点赞呢，给主播去冲到个10000赞，先给主播冲到个10000赞，好不好？好，来，那咱们现在就开始讲课了，咱们现在就开始讲课，咱们先说发球，是吧？其实大家去看啊，我们发球是吧，是为了对手接过来之后有一个良好的衔接，也就是说，我们对手接过来的这一下，我们再去打，或者再去拉，或者再去用什么样的手段，也就是第三板球，我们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在哪里做准备，那一定是跟第一板发球的落点，包括跟第一板发球的旋转长度，它一定是有关系的。那我教教大家今天怎么去算啊，因为其实打球一定要算球，特别是你在发球的这一下，本来这就是一个自己去占据主动，我想发什么就发什么，对手得听我的话，对不对？所以说能不能算好球，这是很关键的。很多朋友们会发，但是不会算。好，那我们先给大家讲什么呢？讲线路，先给大家去讲线路，好吧？这个线路是指的什么意思呢？大家你们去看，你们如果说发了一个球之后，对手再去接你的时候，他可以非常舒服的接你的拳台。那举个例子，我现在去发个左侧旋，是吧？随便往那这么一发，发一个球，对手呢可以，对吧？劈你正手，劈你中间，劈你直线，对吧？甚至可以拧你斜线，拧你直线。那这种情况下，其实对于我们来说，我们的发球其实就属于一个什么
被动发球，因为你根本不知道我发了球之后应该要去做什么样的准备。其实做准备呢有两点，一个是做位置上面的准备，第二个是做旋转上面的准备。旋转上面的准备好不好啊？今天要冲100万嘛，看就看大家这个能力了啊。好，那咱们先去说线路的准备。好，线路的准备咱们应该怎么去算球？首先呢，咱们要从自己发球的哪里做起呢？落点做起，能从自己的发球的落点做起。其实大家在这个方面，大家真的要看看，多去看看马龙的比赛。马龙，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印象，在2017年叫什么杜塞什么这个什么世乒赛啊，决胜局4-3战胜樊振东的最后一个球，也就是11-10到12-10的那个球，大家你们还有没有印象啊？你们还有没有印象这个球是马龙是怎么赢的？不要太贪心，我贪什么了？我贪你家钱了啊，对吧？来，大家你们还记不记得最后一个是怎么样？对，杜塞尔多夫。大家你们还记不记得最后一个球马龙是怎么赢的吗？马龙还是怎么赢的？大家还记得吗？大家还记不记得啊？我可能很多朋友们其实都忘了，对不对？来，我给大家说一说，我给大家回忆一下，最后一个球马龙呢是发了一个什么，是吧？发了一个左侧旋，然后呢并且发到了樊振东的反手的小三角啊，反手的小三角，他是发了一个这样的球，来给大家去看一下，他是发了一个这样的球，对不对？但是大家看，马龙再去发完这个球的时候，想都没想，也就是说樊振东还没有接呢，他就已经在侧身等着了。但是大家会问，哎，那为什么马龙都已经侧身等着了，樊振东为什么不能拧他个直线呢？为什么不能拧他个直线？来，这大家这就是你们要思考的一个问题。首先马龙发对手的反手位小三角，大家你们去看，如果我给大家接一个，你们去现场感受一下，你们就知道了。如果说对手给我发到这里，我过来什么，我过来去接，过来去接，好，对吧？你看看，我把这个盆拿开啊，我把这个盆拿开，要不你看把这个镜头稍微拉得远一点，对啊。对，今天给大家去先去讲讲实战，再去讲讲这个单板的这个技术啊，好吧，先给大家拉远一点，不用你正着，要不然这斜着太难看了。哦，可以，好，来，我现在先给大家去看一看啊，先给大家去模拟一下那个球，对吧？你看马龙第一发的这个球的位置是属于在樊振东的反手位的小三角。反手小三角，那反手位小三角的话，大家来，我去给你们接一个，包括你们自己去看这个地方，如果说我想去接直线的话，难度是非常非常高啊，难度是非常非常高，很难的。你看我现在偶尔能接上一个，那是因为什么？我放松，我随意。但是当你紧张的时候，包括大家你们在比赛当中给你一个高球的时候，你为了保险起见，你肯定也想的是斜线，也想的是斜线，那这么难度的球，樊振东还选择了拧，那这个球的大概率是什么？他肯定在斜线，啊，他肯定在斜线。你看这个位置，我给大家去多去看一个，你看这个位置一定是拧斜线最舒服，一定是拧斜线最舒服。那如果说这种时候我勉强拧直线，大家你们要想。在比赛当中我每一个都想赢，特别是当时樊振东是处在决胜局11-10落后的情况下，他敢拧直线吗？他不敢，对不对？只能拧斜线。所以说马龙才敢发了这个球，想都不想就在侧身位直接等着，对吧？这是第一，线路的前置。那第二个是什么呢？旋转的前置。来，大家看啊，当时马龙发那个球是什么球？发了一个左侧旋。好，那对手现在给我发一个左侧旋，我随便这个拍子一碰，大家看看这个球是往哪儿接，这个球随便一碰的话，球一定是往哪儿飞，这个球是非常容易往大家的反手位去走的，是不是？好，那对手啊，马龙发了一个左侧旋，那樊振东再去接的时候也会非常容易顺着对手的左侧旋接到他的反手位，这是第二点，旋转的牵制，对不对？大家看，一有落点牵制，二有旋转牵制。那其实对于我们让对手接完了之后，
我们第三版的衔接是不是基本上能够直接在刻在我们的脑海里了？包括很多朋友们说，哎，那他给直线，那他搓一个不行吗？啊，那他这样搓，哎，我搓板边了啊。很多朋友说，哎，那我搓他个直线不行吗？大家别忘，马龙发的什么旋转？马龙还发的侧上旋。马龙还发的侧上旋，对不对？那所以说大家想，既是反手位小三角，还是左侧旋，并且还是侧上旋，你怎么能给到直线？怎么去选择搓？很困难。我只有什么被迫的拧拉，拧到反手位，拧到对手的侧身位，对不对？那对手可以老老实实的就等在那里，直接去反冲。那其实我们反过来去讲，大家自己去发的时候，是吧？对于大家的反手位啊，对手的反手位一定要发到哪里才反手？这不叫反手，这都不叫反手。朋友们，真正的反手位一定是往对手的反手小三角的位置去偏，这里才叫反手位。因为只有你的落点精确，旋转准确，你才能够更好的算出对手再去接发球，接你发球的时候他所使用的手段，以及他接过来最容易出现的一个位置。这样的话我们才能知道我发了球之后要去保护什么，要去准备什么。其实大部分朋友们，你们有没有发现自己在发了球之后，你是根本是不知道干什么，是吧？不仅是你发了球之后你的脚步没有做一个主动的颠步的还原，更多的是你从发球的这一下你就根本没有去主动去算对手他会怎么接，他会往我哪里接，那我下一板应该怎么衔接，这都是大家可能没有去考虑到的一个问题。更多的是什么？很多朋友们在发球的概念当中，更多的就是我就把这个球就随便发过去就完了，是吧？爱发哪发哪，爱长长爱短短，都是处在这种心态，很多朋友们都是这个样，对不对？所以说你发过去的球你都不知道在哪，你都不知道是什么旋转，难道对手再去接的时候你能知道人家能怎么接，往哪接吗？你就不知道了，对不对？所以说呢，我也给大家很多业余爱好者提供几个嘛比较好的一个发球的一个套路。是什么呢？刚刚你看限制对手，一是通过位置，二是通过侧旋，第三是什么？第三是通过上旋，是通过上旋。所以说大家可以在平常训练啊练习发球的旋转当中，把你的侧上旋发球作为一个练习的着重点，练习的一个着重点。然后呢，其次，那我对于我们在去发球的时候它的落点的精准度应该如何去把控呢？落点的精准度昨天给大家讲过了，再复习一下。那也就是说你想把这个球发向哪里，也是取决于你最终手指手腕出去了之后你的球拍的拍头的一个朝向，拍头的一个走向。你看拍头朝向大家正手，这个球一定在正手，它朝的越多这个球正手的角度就越大。那同理，我想发向大家的反手的时候，你看我现在拍头朝哪，基本上就朝下大家的一个中间偏反手位。那如果说我想把角度发得再大点怎么办？大家看我现在怎么办了啊？我的拍头做到什么了？我的拍头更倾斜了。你看我现在发向反手的小三角的时候，我发完大家看我的拍头朝哪，我的拍头就是正正朝向对手小三角的这个位置，对不对啊？所以说大家再去干什么呢？所以说第一要学会控制旋转，第二要学会精确落点。那咱们也去简单一笔带过啊，咱们要去发侧上旋的时候应该怎么去发，怎么去发。首先呢，侧上旋发球之前给大家去讲过，一是看什么拍型，对吧？一是看拍型，拍型力的时候，那拍型力的时候大家从侧面去看，力的时候就相当于我是在接触了球的什么中后部，把这个乒乓球比作地球的话，就相当于我们是在接触这个球的赤道的位置，赤道最中间的位置，最中间的这一圈，这时候属于赤道位置。那接触这个位置的时候你的球一定是上旋球。那怎么才能再搭上侧旋呢？啊，也就是说你的拍面的朝向，是吧？拍面朝向对手的反手。你看如果说我作为第一视角，我现在朝向了大家的反手，拍面朝向大家的反手啊，也就朝向了大家的左边，那这样发过去一定是一个什么左侧旋。那我拍面朝向大家的正手，朝向大家的右侧，那我发出去一定是一个
右侧旋，对不对？那所以说对于在侧旋和上旋的把控当中，那我们就一是注意拍面的板型要偏立，能够摩擦到这个球的中间，也就是赤道位置，然后再加上我们拍面朝向的一个准确，你才能够把你的侧上旋才能够发得出来。你有侧旋，这个发球当中你有侧旋了，还有上旋，这就很好的能够限制住对手再去接你发球的位置，包括什么他的一个接发球的手段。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当我去发上旋的时候，大家去看，当我去发上旋的时候，大家你们想，你们能怎么接啊？你们能怎么接？你们是不是大家都会选择进行调打，进行调打，对不对？那你在调打的时候，那必然就会有两点限制。第一，你挑出去的球不可能是短球，都是长的。第二个，你挑出去的球肯定都没有下旋球，都是上旋球。那就相当于你挑过去，就是相当于跟对手这样正常打过来，是一种球。一种球，对不对？所以说能够很好的限制住你接发球的长度，限制你接发球的一个什么旋转。其次呢，好，那我现在再搭配上自己发球的左右侧旋的时候，大家去想，来，你先给我发个这个左侧旋，大家看啊，如果对手给我发了一个左侧旋，你比如说在镜头那儿发好了啊，你看左侧旋是吧，我正常一调打，大家去看这个球我容易调哪去，我也不去刻意的去干嘛，你看一调打这个球容易往哪挑，容易往哪挑，一定是容易往大家的这个反手位去挑打。那如果说对手发一个勾手，像这种右侧旋逆旋转的话，那我正常这么一挑打，发转点不要紧啊，这么一挑打，你看这个球容易挑哪去，你看容易挑哪去，容易挑向大家的正手位，对不对？那所以说我们可以进行一个很好的算计，是什么算计呢？那就是好，哎，我发了上旋，知道它是长球，知道它是上旋球，那我就可以准备着最基本的，我知道准备去正反手的打。如果说能力再强一点，我们可以准备好正手反手的快撕，正手的发力的前冲拉弧圈，对吧？或者正手的快带。好，那再加上对手发球有侧旋，那我发一个左侧旋的时候，我更多的保护的是我自己的反手位，因为我发了左侧旋，它稍微吃一点侧旋的话，就容易接到我的反手这大半台。那我发一个勾手的时候，对手这么一接啊，他就很容易是接到我们的正手位右半台。那好，我现在去给大家模拟比赛去实战示范一个啊，我给大家去看一个啊，当我去发这个左侧旋的时候，对手一挑，其实大范围大概率都是在我们的反手位侧身位。当我们不敢侧身的时候，没问题，哎，我来，没问题，失误了啊。来，再给大家去示范一下，你看一二三发了是吧，我们反手就可以等着。那当我们现在算得很准了，可以干嘛是吧，我们就可以直接侧身去发力。那当我去给对手发一个勾手的右侧旋的时候，发到一个小上旋，你看，那我发完了，直接正手老老实实等着就可以了，对不对？所以说你看，这就叫什么，通过咱们发球的旋转，通过我们发球的侧旋、上旋、下旋、左侧旋、右侧旋，来去算计对手什么接下一板接发球的一个落点。然后其次呢，对于我们自己发球想要发到哪里最好的话，大家一定要去练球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千万不要以球台的最中间作为一个发散角，千万不要以球台的中心去发，不是说我发上台子就行。大家你们在练正手的时候，我一定要，包括我给自己的学生也这样转达，练正手练成这样等于不练啊，正手就得发到这儿，反手就得发到这里，你既然是发的是长球，就得到底线，那正手长就得到底线，反手长就得到底线，你发个长如果发成这个样子，等于没发，等于没发，明白朋友们？所以说大家一定要知道落点的精确配合着旋转的准确，你才能更好的能够算计到对手是用什么样的方式去接，往哪里去接，明白了吗朋友们？然后呢，我在此也给大家提出一个小建议，首先第一，咱们不能把自己直接跟专业运动员的技战术直接画等号。为什么不能直接画等号呢？你看啊，其实大家你们有没有发现，自己平常只要是练下旋球居多的，练侧下旋球居多的朋友，你们会出现一个第一个什么问题，
本身可能自己发的没有达到这么强的一个旋转，并且对手再去适应你的下旋的时候会适应的非常的快。为什么会适应的非常的快呢？来，我先给大家去看，如果说现在让在镜头面前直接发一个不抛球的违规的合力发球，死转死下旋，把正常一接我可以下网。那如果说我现在为了这个球能够接上台，我有很简单的一个处理方法，第一个拍型平一点我就上台了，第二个或者干嘛，我在接的时候往上拖一拖，我往上抬一抬，你看这个球也就过网了，是不是？那如果说在你们自己想，那我发一个下旋人家吃一个，那人家还会再吃第二个第三个吗？第一个没想到你能发这么转，那第二个第三个人家知道你这么转了，那你的下旋的意义还会多吗？对不对？包括你发了下旋之后，我给大家去看看啊，你正常一个下旋球或次下旋球你发过来，对吧？我们可以干嘛，我可以摆你的短，对吧？我可以劈你的长，那这两项技术我已经也并且可以接到大家任何一个球台的位置，你的反手正手中间我都可以去接，对不对？那我可以，如果说水平再高点，它可以加什么，加一些撇，劈长的时候加点什么，加一点勾，对吧？能力强的再过来加个反手的拧，你说你投不投的，你说你投不投的，既不知道对手接发球的长短，也不知道接发球的左右，也不知道人家接发球的手段是过来的球是下旋还是上旋，那请问那我们发了下旋到底应该怎么准备呢？是不是就很难准备？其实你大家有没有发现，对于咱们业余爱好者来说，发个上旋或者说什么发点长球才是一个真正能够有助于帮助到我们去赢球，打破思路，突破自己的思维的一个好方法，是不是？好，那很多朋友说了，细讲一下怎么去发上旋。那我简单刚已经其实已经说过了，上旋球说，也就是说我们的拍面它是什么，正对于来球。那如果说正对于来球的情况之下是由后向前，这属于什么呢？虽然是撞上旋，这叫撞击，对不对？那大家你们也知道，发的上旋球基本上它不是纯上旋，它都不是纯上旋，它都是什么上旋呢？它都是侧上旋，左侧上右侧上旋，对不对？那也就是说对手再去发侧上旋的时候，就是它的拍型立着，它不是从后向前撞击了，它是什么，比如说哎，右后到左前，对吧？右后到左前左侧上，是吧？左后到右前，这是什么了，右侧上了。其实就这么简单，你不用把侧上旋想的什么这么复杂，上旋就是一个拍型力的问题，对吧？侧旋就是一个什么，你拍面朝向的问题，加上你发力方向的问题，那就是组成了一个上旋，还并且是一个左或者右的侧上旋，它就是这么简单，它没有别的任何的东西，没有任何的东西。那唯独需要给大家去讲个什么东西呢，就是大家很多时候发上旋容易发长，其实发长跟你发不转的原因基本上相似。为什么你发不转啊？那是因为你往前的多，撞击的，从后向前撞击的多。你想发的转并且想发的短，就一个方法，你往侧发力，右侧旋你就多往右发力，你看多往右发力，你左侧旋你就多往左发力，多往侧发力，你向侧发力了，既能增加向侧面的摩擦，增加向侧向的旋转，你的侧旋会增强，并且还会什么，向侧向的力量多，那向前的力量就少，也就是说你的这个侧上旋并且还不容易什么，不容易发出台，哎，不容易发出台，这样的话你就能真正做到我发的又有侧旋又有上旋，并且球还不会长啊，对手只能调打，那我们再去算对手球就算得很舒服了，就算得很舒服了，相当于我发完了之后我等着你就行了。身体的下压主要是为了压这个球的弧线，但是跟这个球的旋转是没有半毛钱，谁发球是把球拍绑在自己的胸上，拿胸上去发，不可能啊，手指手腕制造旋转，那身体干嘛，身体压弧线，身体往上挺球就高，身体往下压球就低，这是跟弧线的问题，不是旋转的问题，明白朋友们？好吧，这个就是刚刚给大家去讲的，这个在发球当中我们通过发球的落点啊，发球的什么旋转来去算计对手接过来接发球的时候用什么样的方式接到哪个点位，这样的话我们才能知道我想好
我发了球，发什么样的球，你就知道我发了球，我要该往哪里去准备，准备什么样的球。大家其实你们有没有发现，真正让大家感觉自己反应迟钝、反应慢，并不是说你单纯对于球的预判是慢的，那因为包括专业运动员，包括马龙，任何高手，他总有接不好的时候，总有没判断清楚的时候，对吧？对于球的速度也总有跟不上的时候。但是大人家快是快在了哪里，大家知道吗？其实快就快在了一个意识上。因为他人家为什么快，是吧？大家你们自己想想，像马龙当时那个赢樊振东啊，世锦赛决赛最后那个球，是因为发了球之后马这个张继不是还是那个樊振东拧完了，马龙侧得多快吗？不是，是因为在樊振东拧的时候，马龙早就侧着等好了。这是因为什么？人家的思路快，人家的意识快。因为当从他发的时候就已经想好了你怎么接，我第三板怎么办，对不对？但是很多朋友们再去发的时候，就是什么，我没有去思考过这个问题，我只管这个球怎么去发。你没有对于旋转落点对手接发球的方式有预判有算计，所以说对手接过来的球，接的任何一个球对于你来说都是意外。包括有很多朋友们，你们有没有发现，那你们在比赛当中忽然来对手，你也没想到发什么球，就随便发了一个，但是对手真的没接好，一接接了个大高球过来，但是这种球你也经常打不上，是不是经常打不上？为什么打不上？你就没算过对手可能接个高球过来，你当然不会了。那如果说大家你们去想，对手搓高了一定是什么？因为你发的是不转，是上旋。那当我们去发的时候就想好，我发一个上旋，我做好了是对手他会接，调打我拳台，做好了是吧？拳台上旋相持的准备。那对手一搓的话，那我们直接等着打高球就好了。那其实，那我现在想好了再去发的时候，哦，我发一个上旋发出去，一看对手等着搓，那这个球我们想都不用想，一看他摆出要搓的姿势来了，我们就等着打高球就可以了。这样的话你看，这就有提前准备。但是大家你们有没有发现，你们所看到的高球都是什么？发现是高球的时候，球都已经快到头顶上来了，这种时候你还能再打好吗？你就打不好了。什么高球能打好？有准备。再难的球你有准备它也不会难，再简单的球你没有准备，它对于你来说难度也很大，难度也很大，明白了朋友们？所以说大家一定要去主动去算球，你首先要能知道自己是发的是个什么样的球，你想让对手，他对手应该会怎么接，你要打球要练套路，并不是说大家天天我只练一个这个发球，只练一个接发球，对吧？我没有套路，没有算计，没有思路，没有意识，你只要意识慢了，你腿是博尔特的腿，他也跑不快，对吧？你只要你的意识快，可能我的腿，是吧？可能本来很慢，但是呢，只要提前动了，能慢哪儿去呢？大家你们能理解主播说的吗？来，大家觉得主播刚刚讲的这个话题对你有帮助的，给主播扣个666。主播刚刚讲的这个话题对于你们来说有帮助的，给我扣个666。对不对啊？老师刚刚那个上旋他摆住了怎么办？不一定是高球了。来，我给大家去说，如果说你发的上旋啊，侧上旋，对手他能摆住短并且还能摆得低，你就做好了一个什么准备？这个人的水平实在是有点高，实在是有点高。其次还有一个什么，还有一个就是，对你发球的时候你的上旋发的有这么强吗？有这么强吗？来，我现在给大家去看，对手如果真的给我发一个很强的上旋，拱一点的很强的上旋，我真的硬着头皮去搓，硬着头皮去摆的时候，我的拍得这个，哎，朋友们看，我得做到这个程度。我不是吹嘘，不是说我自己有多厉害，但我觉得可能对于普通的业余爱好者，想达到对手发上旋立着拍子能直接立个短的并且立得很低的人，应该是少之又少吧。少之又少，咱们打球要算什么？算概率啊，朋友们，一定要去算概率。我刚刚接的这一个能说明什么吗？什么都说明不了。大家你们觉得我能一个接好，我个个能接好吗？我个个能接好吗？不一定吧。啊，那我就算接好了，你一定会输吗？不一定吧，对不对？大家要算概率，大家你们自己去想。哎，你继续去给我发上去，你只要发上去，我哪怕我硬着头皮去摆，你看我这个失误了，刚刚打上了，这个没失误，好，我的命中率是50%，你赢一个输一个，好，
我又没掰好，打接了个半高，你又赢我了。好，哎，再来，我又没接好，好，那就相当于什么？你发四个，对手接好了一个，没接好了三个，你觉得你这个球为什么不能发？有什么不能发的呀？对吧？你打四个赢三个，3-1领先，再打一轮，是吧？你6-2领先，你有什么不能打？难道还真的是奔着零分去打对手吗？没意义吧？没必要吧？对不对？只要这个战术运用的正确，什么叫正确？你这个战术执行10个球，你能赢6个，输4个，你的战术就是非常好，就是非常好。如果说你能赢7个，输3个，你的战术就是无敌的存在。明白朋友们啊？那你如果说你的这个战术，举个例子，很多朋友说我擅长的是勾手发球啊，勾手发球，我发一个质量非常高，一般人真不好接，但是我就是邪门了，跟这个对手打，我只要发勾手，我就是打10个，我恨不得得输6个，输7个，那你这个发球好有什么意义啊？没有意义。为什么呢？人家可能啥都不会接，就会接你勾手，那你说你怎么办？这种时候，来，我现在再去给大家去讲一个什么，在发球当中的一个实战的思维。什么叫实战的思维呢？其实很多朋友们，包括不管是发球还是接发球啊，其实你们有的时候错在哪？错就错在总想着让自己舒服为前提。是不是都想着先让自己舒服为前提？就是说我得先让自己舒服，对手才能难受。来，有没有大家是这么理解的？来，有这么理解的给主播扣个一。那有这么理解的给主播扣个一，是吧？你就觉得我只要自己舒服了，我这个球就很好打，就很好赢球。有没有觉得有没有这样觉得？哎，我只要发这个球，我擅长，我发得好，我发得舒服，我就好赢。我用拧拉，我擅长拧拉，我任何球我都拧过去，我就感觉能赢球。其实你错了，错了。大家一定要在比赛当中学会一个什么，特别是在发球当中里边，只要能让对手难受，哪怕我自己比他还难受，我都要愿意。为什么？你最擅长的技术，对手可能比你更擅长，但如果说你最不擅长的内容发过去，但是只要让对手用他的不擅长去接，他可能比你还不擅长。你觉着你够好，对手可能比你还好。你觉着你这个发球或者哪个球运用的很差，发的很差，你比有可能对手接你这个发球接的比你想象中更差，比你想象中更差，这才是能打破一个固有的一个思维，其实包括自己现在很多专业队的小孩也是出现这个问题。那我见了我有些小师弟，我都会主动点出来他们这个问题啊，包括以前省队的教练都说，哎，小孙当时教你这个你自己学会了啊，给他们传授一下。为什么？我给大家举个例子，你们现在感觉是不是现在很多运动员，包括很多朋友们，你们练球的时候有的时候甚至看起来不输于省队，不输于国家队的队员，对吧？一练球啪拧拉，当当当当当，对吧？一比赛也是拧起来，当当当当，全台相持对拉，最后一看比分0-3输了。你觉得有意义吗？没意义，对不对啊？大家其实看啊，我现在过年的时候，我回到山东队，我还能跟一些可能现役不错的学名小，我还能赢。为什么还能赢？他习惯的是什么？嗨，他发个刺上旋，等我拧起来跟我对相持，知道啊，孙哥你不练球了，你也对不过我，相持也打不过我，你体力也不行，那我反而不这么接。我怎么接？其实我最擅长的接发球也是反手拧，但我要选择怎么办？我选择摆短这个事儿，搓球这个事儿，可能是对于我在接发球技术当中最差的一个技术，我最差的就是摆短。但是你要这么想，对手可能什么都不怕，唯一怕的就是你摆短。哪怕你摆的质量不够高，哪怕你摆的球不够短不够低，对手也别扭。为什么？你不是这个球，你这样接发球能从旋转，能从节奏完全破坏了对手他的套路，你就能赢球了。你难受，他比你还难受，你就能赢。你舒服，他比你还舒服，你就赢不了。大家能理解这个意思吗？那比如说你就让我拧一个，然后全台跟我一个，是吧？你看啊，我如果跟他们去打，跟现在的现役的队员去打，我可能的啊，我喜欢拧啊，就被最后可能被他们顶死，他们质量太高了。但我现在说你不喜欢我拧吗？我不拧，
我全白你。你看，他可能没有习惯，怎么现在还有人这么喜欢白短？不都现在全拧拉相识吗？我就不白，我恶心你，对不对？我宁愿自己难受，我也让你比我还难受，你就可能赢球了，是不是啊？所以说，大家你们自己看看，啊，这回省队人都听见了，你不管听不清，听见。啊，包括大家你有没有发现，为什么现在很多现役的小将赢不了以前的老将？以前的老将的体系啊，就比我都得比我大个十岁左右。以前老将的体系什么？从下旋开始做起，下旋开始做起，摆短、细节、旋转。但现在是什么呢？发个上旋，发个奔球，直接开始全台相持对抗。为什么现在别扭？把老将上去全摆短。但是呢，平常训练练的全都是拧起来全台发力，发个球等对手拧起来全台发力，对不对？那忽然对手一摆短，由上旋长变成了下旋短，你说你难不难受？当然难受，对不对？不是先恶心自己再恶心对手啊，那是只要能让对手恶心，自己恶心点也无妨，明白没有朋友们？所以说大家你们一定要接发球，包括发球当中，一定要去站在对手的角度去思考问题，让他难受，你其实就会慢慢舒服。他只要不难受，他只要舒服，可能对于你的舒服来说，你可能你的舒服算不了什么。我不知道这么说大家能不能理解，能不能理解啊？这个就是很多朋友们就是你一个这个啊，发长的直接拉呀。好的啊。好，那刚刚这个话题，那刚刚这个话题其实大家都是需要去仔细理解记住的，仔细理解去记住的，对不对？好，那我现在也再去花十分钟的时间，其实今天讲的稍微有点跑题，本来是想给大家讲正手的啊，一讲到发球，一想起这些东西来，我觉得没有给大家讲过，我就忍不住去分享给大家，好吗？但是答应大家讲的，咱们下半节就从十点之后都会给大家重新讲吧，继续讲吧。那我现在给大家去教一个特别好用的发球啊，特别好用的发球，这个发球啊，我教给大家这个东西怎么去发，怎么去发这个发球呢？叫什么？转不转啊？很多朋友们说转不转，到底是转还是不转？朋友们，转不转指的是什么啊？用同一个下旋的动作，下旋动作，一个是发个下旋，一个是发个不转，一个是发的不转。其实这个发球大家都忽略了，为什么大家都忽略？因为大家太崇尚于勾手了，太崇尚于逆旋转了。啊，太崇尚于什么这个左侧什么极长了，左侧旋了。但是我今天要着重的给大家讲讲这个转不转，为什么？其实你们平常也会发现，当自己发了很强的侧旋之后，对手接过来的球，你很非常容易打丢，非常容易打丢。就好比其实在训练当中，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知道这个事情啊，正常一个下旋发过来搓过来，我们拉球可能用个八分的力，八分的摩擦。但是如果说对手过来的球是有侧下旋，那我们再去拉球的这一瞬间，不仅要加摩擦抵消它的下旋，还要再去额外的加摩擦抵消对手的侧旋。也就是说，我本来是八分力拉过去，但对手同样的力量，同样的摩擦，但是只要是侧下旋，我们可能要加十分的力量，加甚至十一分的力量，你才能拉得过去。这也就是很多朋友们很郁闷，平常我练球的时候下旋球我一拉一个准，只要在发球配合上什么勾手左侧下，对手搓过来我拉一个失误一个，拉一个失误一个。对，你有的时候你发了侧旋，其实对手正常接过来搓过来，他也会带着你发球的侧旋，人家搓过来不是说就是一个纯下旋，然后呢你在拉的时候其实也就相当于什么，你再需要拉一个侧下旋球，所以说你会感觉很难拉，对不对？但是呢发球我们不是说单纯的让对手去吃发球，更多的时候是为了想让什么，我们能有一个好的发球的抢攻，也就是说我这个球发完了，我不求对手吃发球，你只要接过来之后我能好正反手的起板，我能好抢攻，好在有一个占据一个良好的上风，占据一个主动，这才是赢球的根本，这才是赢球的根本。大家你们听，在比赛当中大家也知道十比十平
很多教练都讲过一句话，谁先拉起来谁先赢，谁先上手谁能赢球，这句话是绝对有道理的。但是你们绝对没说过，我在十比十，我发谁能发出这个球谁能赢，谁出发出那个球谁能赢，为什么没有这句话？零比零、一比一、二比二，人家可能吃你俩发球，你到十比十人家还吃啊？如果说人家能跟你打到十比十，首先人家的水平不会太次于你，也就不肯定也不太会吃你的发球，对不对？一直吃你发球，一个接不上，也跟你打不到十比十，对不对？那所以说，咱们到十比十、九比九要多去发什么球？纯的，纯的下雪，或者纯的不转，纯的不转。那对手在接的时候，他就能有一个什么？他也只能去什么，搓个下旋。纯下旋过来，那我们再去拉的这一瞬间，拉球的时候，你为什么忽然感觉命中率有保障了？因为对手搓的纯下旋，就是跟你平常练球的时候，不管是多球还是什么训练，还是发球机训练，他们发过来的下旋球是一样的，下旋球是一样的。所以说你感觉你好拉了，你好拉了。谁平常练拉下旋，对手是这么给你发多球的？除非我会刻意给我的学生，我会这么给他发，让他去拉。或者怎么发，我这么给他去发，让他去拉，对吧？大家没有平常刻意去练过这个拉侧下旋，你一拉真的是一拉一下网，一拉一下网啊。所以说呢，我教大家这个球怎么去发，转不转，那、啊、很方便于自己发球抢攻的一个非常不起眼但是特别实用的发球。好，咱们先说第一个发下，用下旋的动作去发转不转，是吧？以前主播其实都是在讲的一些偏向于高难度的一个方法，是什么呢？以前是给大家教的，我拍型也不用变，是吧？动作发力方向也不用变，改变的是什么呢？球接触球拍的位置，用球拍的偏底部啊，偏下部接触球，你看，这样的话，球是一个下旋，球是一个下旋。那当我们用球拍的中上部去接触球的时候啊，发过去是什么呢？不转球，不转球。因为之前给大家讲的原理是因为球在球拍中下部的时候，我们顺势向下切，能让这个球在我们的拍子上有一个完整的一个良好的摩擦，是吧？用球拍的中上部去切，尽管是在摩擦，但是呢中上部在这里啊，它就那么点距离啊，它也切也切不转。以前是给大家讲的这个方法啊，讲的这个方法。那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去，我又总结了一个什么，也是跟最近看到他们，我觉得这个方法挺好，适合业余爱好者去好学，并且隐蔽性很高的。但是你们可以这么去想，是吧？下旋是因为拍子足够的平，摩擦了球的底部，形成的球是一个下旋，对不对？那我们去发不转球的时候啊，其实是不是大家你们想，你如果说把拍型由平变成立啊，就相当于你不是切球的铲底了，你什么妈，你看拍子立着，切球的后部，你看切球的后部是什么，球就不转，你看球是往前走的啊，立着拍子切球的后部，平着拍子切球底部是下去，立着拍子切球的后部是不转。那其实我们直接干脆可以什么呢，干脆直接将这两个动作直接融合到一起，哎，直接将这两个动作融合到一起。怎么个融合法啊？大家你们看看能不能短时间帮主播把点赞量冲到个150,000，大家能不能给主播帮帮忙，好吧？因为这个抖音啊，它也是对于这个关注量、粉丝灯牌量包括点赞量对我有考核，我就好好给大家讲技术，是吧？大家呢也给主播帮帮忙，让我完成一下任务，行不行？你帮我完成一下任务啊！包括咱们主播手里有粉丝灯牌的朋友也帮个忙啊！一毛钱听这些技术，我觉得是最起码性价比是高的啊！好，来，那我们什么叫把这两个动作融合到一起？平着是下旋，立着是不转，那我们就把这个平和立形成一个动作，也就是说你的动作是一个先平后立的过程，先平，先平后立的过程，先平后立，先平后立。那我们如何去发好这个转或者不转呢？什么方法呢？平的时候是下旋，立的时候是不转，对不对？那我们去发下旋的时候，就是什么？先平的这一瞬间
去摩擦球、接触球，后立的这一下不摩擦，属于什么假动作？来给大家去看一下，慢一点啊。平视下旋，你看最后这个球其实出去了，我才做了一个什么立的一个假动作。你看啊，先平后立，先平后立，你看啊，先平后立，你看这个球是不是下旋？这个球是不是下旋啊？来，大家再去看一下，你看平立。是吧？因为我们用平的这一下接触的球的底部，这个球一定是下平立，是吧？我再离远一点，你看平立，你看这样的其实往后站站隐蔽性更强，因为我在这里手会卡台子，我往后站着，你看平立，这球是不是下？你看平立，是往回走的下旋的，对不对啊？他想发不转。不是说让你先立后平，因为我们想要用同一个动作发两种旋转，你的先立先平后立的这个顺序它是不能变的。那我们应该发不转怎么去进行一个改变和调节呢？就是我们先平的这一下不接触球啊，不接触球，我们要怎么办？最后立的这一下再接触。你看我慢一点，大家去有没有看明白？大家去看看啊，平的时候不接触，最后变力的这一下我才接触的球，看了吗？一个动作都是先平后力，只不过你下旋是用先平的时候接触球，不转是用后力的时候接触球。来，我现在再用直拍给大家去发，你看都是先平后力，先做一下这个动作啊，先平后力，先平后力。好，你看平接触球，往后站着啊，平的时候接触球，这是下旋，你看平的时候接触球，这是下旋，对吗？那我立的平的时候不接触，我立的时候接触，你看不转，不转，不转，哎，先平后立。其实这个方法我个人也自己试了试，确实它的这个威胁程度不会低于我个人的这种方法。同一个动作下旋啊，在同一个动作不转，威胁不会低于他，因为我是用同一个动作，但是大家你们其实也用了同一个动作，并且其实还有假动作，反而会更模糊人。来，我再给大家远点发的，我刻意发高啊，就是让大家看看这个动作的慢镜头啊。平立，啊，再慢点啊，平立，我发高一点，平立，啊，平立，是吧？这是下旋。那我最后是吧，先平后立，我平的时候不接触球，我立的时候接触，你看立的时候接触，大家听到了嘣一声，这是撞击了，对吧？我不说话，大家听仔细一点，嘣的一声，这是在撞击了，对不对？好，那大家看，哎，什么垃圾发球？那我现在给大家去做快一点，做快一点，你看，先平后立，下旋，先平后立，不转，有没有感觉现在它的隐蔽性就提上去了，它的隐蔽性有没有感觉提上去了？然后我再快一点，你看，平的时候下旋，立的时候不转，再快点，平的时候下旋，啊，立的时候不转，看到了朋友们？你看我做快了，大家就看不出来了。但是这个发球就是我做慢了，大家有的朋友学什么玩意儿？但是我做快了，大家真不好看出来，真不好看出来，对不对？啊，好吧。能这次能再次超过20万赞吗？动作不潇洒，我动作不潇洒，我这样是为了让大家更好观看。我比赛难道能这么发吗？啊，朋友们，我比赛是怎么发？下学不转，那这个倒潇洒。那我这个教学有什么意义？小孙你在发什么？小孙你在发什么？你在教什么？是在给我们秀技术，还是在教我们呢？要教，一定要让大家看清楚，这叫教。我光只顾自己，那叫秀，那叫装播一了，对不对？咱们不能这么做，好吧？咱们不能这么做，对不对？啊！对吧？好，来，我再来一次啊！我再离得近一点，我从这里给大家学发，从这里给大家学，离再近一点，来看，平立，哎，看了吗？我最后立的这一下是什么？跟空气做了个动作。只是额外去做了一个立的动作而已，平立，大家你们可以做慢点呀，平立，啊，平立，平的时候接触球，立的时候不接触。那我现在再去把这个
再做一遍，不转，平的时候不结束，立的时候结束，你看，看了吗？最后立的时候接触，你看，这是不转，啊，这是下去。看了朋友们，那我真的是在，你看，哪怕我现在做快点也可以，你看，下去很转的，球回来了，对吧？不转，哎，我的，你看，哎，我的，这里边不好发，卡着我手啊，啊，容易发这网子上来。啊，这下雪，你看，下雪，不转，下雪，不转，看怎么样？那大家能理解这个意思了吧？能理解这个意思吗？我觉得是可以的，是吧？那如果说现在啊，那刚刚大家是看懂了，包括呢，我如果说真的是作为实战当中去发这个球，大家你们去看看好接吗？哎，我的，不好意思啊，你看，哎，我还是正对于球台，我侧着大家看不见，我正着发吧，你看，下雪，不转啊，你看，哎，再来一个，你看，下雪，不转，对吧？你看，再来一个，下雪，不转。对吧？很多朋友这有点稍微有点遮挡啊，我把手拿开可能有点挡住了，刻意我把手插放这儿行吗？啊，下雪，不转啊，再来一个，你看，哎，我的，下雪，不转，是不是朋友们？啊，哎呦，19万赞了，这么快？刚刚不是9万。大家先帮我凑个整吧，凑个二十。其实大家你们去看马林发的这个假动作，马林啊，马林啊，要开玩笑啊，来，我给大家看，其实马林怎么发？其实马林只不过他把他的立的动作做得更夸张，他的更夸什么更夸张？你看，他是做这个假动作，马林是做这个假动作，给大家去看啊，哎，我的不好发着。啊，他其实做这个假动作，一个下旋啊，是他直板太难发了，这是这个动作啊，不转的他也是这样，你看不转，啊，再来，下旋对吧？下旋，不转，他只是假动作做得更夸张，他的假动作只是做得更夸张而已，但是呢。大家没有必要在没有这么熟练的情况下去加这么花哨的这个假动作，人家这个是建立在实力之上，大家包括我咱们都没有马林这个实力，对不对？所以说咱们还是从是吧简单基础的能制造威胁的做起，因为咱们得先保证能发上能发会能发好，其次慢慢的加这些细节，那如果最基本的都发不好，那光加细节没有用啊，对吧？没有用，一层加了一堆，一层主要是加在准备的时候，一层主要加在这儿了，对不对啊？好啊，这是刚刚给大家去分享的这个发球的技术教学，大家觉得刚刚怎么样？大家有没有收获？有没有收获？然后呢，我现在讲完这个之后啊，我现在马上去给大家去讲什么？马上再给大家去讲一讲在实战当中。啊，我们第一版的拉球怎么拉，包括呢拉了球之后我们的衔接怎么衔啊，衔接怎么衔，就像我拉一个人对手给防过来，我第二版我能不能再连续进攻一版，给大家去教这个好不好？那我现在呢什么坑人啊，来，我现在再给大家去，中间呢我也让主播去喝口水，然后呢我现在连着讲了差不多是50分钟的技术，然后呢我同时也感谢大家为了给我这么去点赞，也大家也受累了，同时呢我也是想做个福利回馈给大家，回馈大家，这个呢也是就像昨天我们这段时间经常在给大家做的什么技术的福利，什么叫技术的福利？我有的时候在没有器材上能给大家带来好的
这种福利，让你们能够享受到半买半送的这种惊喜的时候，我觉着那我要从技术上帮助到大家。什么技术呢？我给大家去刻意录制了，也是拍摄了一个全套的发球课程。啊，从刚刚主播讲的这个转不转这个方法，我这两天一定会拍摄进去加进去，因为在里边我是讲的是用同一个动作啊去发两种旋转，可能更难，大家如果能那个也能学会也可以，是吧？我在发球里边我录制的什么呢？啊，下旋怎么发，不转怎么发啊，左侧旋怎么发，勾手右侧旋怎么发，逆旋转怎么发，勾手拱球怎么发，分球怎么发，反手怎么发，啊，还给大家讲了什么呢？还给大家讲了这个啊，就是说在发球如何把球发低，如何控制短或者长，啊，如何同一个动作发出侧下和侧上，包括侧旋怎么发的拐啊，以及还给大家讲了比赛怎么用，训练怎么练，给大家总结这个全套的一个发球课。然后呢，现在给大家去做个福利。做什么福利呢？大家也看到了啊，小黄车一号链接现在标价199米。既然是咱们直播间的粉丝朋友们，既然你们认可我、信任我，也感谢大家的支持，今天呢就直接减，别减个10块8块恶心大家了，就减，直接减个100米，那吧，相当于大家你们认可主播发球想学想练的，来小黄车做好准备，一号链接全套发球课程，来99米上车。好吧，99米上车，然后呢，大家你们有需要拍的，现在点开小黄车一号链接，可以直接去下单，并且给大家去说，这个课拍了就是您的啊，大家不用担心说我什么时候能看，我看能看到什么时候，永久有效，永久有效，任何时间、任何地点之，是吧？随时随地都能看。随时随地都能看，今年能看，明年能看，哪天小孙自己都有孩子了，你们也能看，啊，这都能看，好不好？大家这个你们放心啊，这个拍了就是你的。里边呢大概有20多节课，再加上估计总课是在2个多小时，基本上呢就相当于，一节课啊，也就大家花个5块钱啊，5块钱，大家你们觉得今天这节课让你们花5块钱，你们愿意听吗？肯定愿意听，是吧？啊，然后呢？在这个时间段，很多朋友说啊，我是这个苹果手机啊，苹果手机想要拍的，你去联系客服，因为苹果手机系统升级，它看不到小黄车里边的课，它拍不了，你去找客服，客服教你啊。并且呢，这个课程大家拍好了之后啊，也同样给大家说，这个课程是属于福利，也同样是想给大家提供一个技术的一个指导。所有拍了课程的，咱们就是你们买了之后，不管是在课程当中，还是说在平常日常的训练当中，有任何的技术上的问题，随时联系我，啊，随时联系我，给我拍个视频过来，让我给你指导，都是线上免费永久指导。那，啊，所以说大家不用担心，我拍这课我学不会怎么办，或者我有其他问题，我找不着人帮我指导怎么办？我来，啊，我来，好不好，朋友们？啊，客服不理你，估计他应该忙死了吧，这一会儿。啊，大家理解一下，他肯定会回的，这个你们放心，好吗？来，大家你们现在有需要拍的，点开咱们小黄车的一号链接，直接就可以下单啊。如果说大家认可我的教学，你觉得我花5块钱听一堂发球课是值的啊，那你就可以去拍了，对不对啊？好吗？大家你们有需要下单的，一号链接直接去下单啊。包括这个，对很多纸板的朋友们会有担心，小孙你是打横板的，你会不会在里边全是横板的，我纸板怎么办？我在里边从示范包括讲解，横板纸板都说了，示范也是横拍直拍全录了，我没有只有个横拍，我启蒙是打纸板，大家有没有发现我纸板发的球也能发得挺顺，因为我启蒙打了半年将近一年的纸板改的横板，所以说大家根本不用担心我纸板讲不透，都给你们讲了，纸板横板都有了啊。是视频还是光盘？这个课程拍了怎么看啊？进入抖音就能看啊，大家你们拍了东西买了东西，正常不都是在你的订单里边去查看单号吗？这个课程就在你的订单里边啊，那里有3个字，去学习，点进去就能看了，就能看了啊，点进去就能看了，好不好啊？挺好的，我不就纸板改的横板吗？啊，小时候启蒙6、7岁启蒙是纸板，起了半年，觉得教练觉得我太胖了，跑不动，然后给我改了横板，觉得我小伙子反手挺好，不啊，这还那么胖啊，不改不打个横板可惜了，我又改了横板啊。
好吧，咱们拍了的朋友们能不能给主播扣个一拍啊，拍了的朋友们给主播扣个一拍行不行？那我现在马上就给大家讲一讲什么正手在拉球的过程当中包大家出现的一些问题，以及上次漏掉了一个点，很多朋友们说什么叫吃住球，什么叫包住球，就很多人都说你要包住球啊，你包不住啊，什么叫包住？我给你们今天讲讲啊，我给你们去讲讲好不好啊？胖人打横板，我因为这个专业运动员对于这个直板他这个步伐跑动要求比较高，我又懒得跑，我又跑不动啊，我只能打横板好吧啊。咱们这个一号链接课程大家有需要拍的去拍啊，当然在这个时间段呢咱们这个二号链接啊让客服也改了吧，二号链接是主播录制的，从预判盯球怎么盯位置，怎么盯旋转，怎么准备，怎么启动，包括怎么找节奏，怎么出手，那也是录制了一个跟他匹配的全套的接发球的课。如果说大家你们拍了发球了，第一次来也想同时买个接发球的课啊，觉得我两节课也不到200块钱，能学到这么多内容是值的啊，你就可以也去拍个二号啊。二号链接是接发球，你们根据自己实际情况啊，有需则买啊，有需买哪个买哪个，不需要买就都不需要买，都需要买的你就都买就可以了，是吧？好，那我现在继续讲课，继续讲课啊！现在给大家去讲的是个什么东西呢？想给大家讲一讲正手拉的这一下，正手拉的这一下是吧？其实那天讲，前两天刚讲完正手，我讲的其实那天比较仓促，时间不是很够。今天呢，我再给你们讲的细一点，好吧？我现在到对面去，因为呢，其实大家在拉球的时候，第一个问题就是腿，第一个问题就是腿肯定有问题。来，我先给大家讲讲这个腿应该怎么做，帮我调一下。好吧，现在我又在这里啊，给大家就要讲一讲这个正手拉球腿上应该怎么使劲，好吧？大家可以看看这里能看到吗？能看到就这里啊。好，那有这儿，那有这儿啊。好，来，大家如果说顺便没事的话，也边听着课也边帮主播点点赞好吗？来，我现在先给大家这个拉几个，很多朋友说你自己教我们，那你自己得先会拉，对吧？你拉得好，我们才能听。那我先拉两个，啊，先给大家拉两个啊。啊，对，苹果拍不到啊，苹果看不到，你就去找客服就好了。怎么样，朋友们？这个正手拉应该可以教教大家吧？好吧，可以教教大家吧？啊，行，那我就开始讲课了。其实刚刚很多朋友们，你们看到我跟自己可能跟你们自己的拉球，可能最大的一个感受就是在于，我给让大家看着我发的力，表面上的发力不是很多，然后呢劲儿呢？不小，但是很多朋友们你会出现什么问题？表面的劲儿看着动作摆的幅度各个方面都不少，但是到球上一点劲儿都没有，一点劲儿都没有，对不对？来，我现在就想给大家讲讲是怎么去做。首先第一个问题，拉球先不是要求质量，先要去什么？先要去能上台，对吧？对于我们身体这是一个调节，怎么才能调整这个命中率呢？就是我们需要什么？再去来球的时候先去降低我们的重心，将自己的重心压到自己的右腿上，压到自己右腿上，这样的话是为了什么？为了我的人先能低于球，球拍低于球，重心低于球，低于球之后你在发力的时候是一个什么？后下方往前上方的力，对不对？你除了有后前也有下到上，下到上其实就是一个什么？就是一个弧线，就是一个弧线。来，我给大家去看一下，下到上我现在不发力就是一个下到上，是吧？它其实就有一个往上的弧线，这也是对于大家拉上台命中率的一个保障。并且呢，我把我的腿踩下去，把我的重心压到我的右腿上了之后，那我在发力的时候我的腿才能像弹簧一样，有压才有弹，有踩才能有蹬，对不对？所以说呢，现在就要给大家去讲这个话题。那我们的腿很多朋友们使不上劲儿，为什么不行啊？
啊，是这样的，来给大家去试一试啊。这是很多朋友们经常出现问题，我讲过很多次了，大家可以看这个问题在哪。啊，大家可以看看这个问题在哪啊？来，一二转，对吧？对吧？一二转，大家看了吗？这个劲儿为什么没有上得来，没有顶得出去？这就大家看，我的腿降低了重心，将我整个人的重心往右腿上去压，是为了我的右腿能够去优先发力，因为全身的肌肉群是腿上肌肉群最大，就像减肥练腿是对身体脂肪消耗最快的，所以说呢，力量大，肌肉大，那所以说腿得先发力，腿上只要没劲儿了，光靠你的上半身，你上半身的力加上你手上力，可能还没你一个腿上的劲儿大呢，所以说一定要先学会力量的传递是由腿部开始蹬，所以说呢，咱们的力量一定是蹬上去顶上去，并非是什么，并非是转。为什么不让大家去转？你们看看我的右腿啊，我的右腿，我转转转，我越转我的膝盖会越怎么样？我的膝盖会越往下，你看我的膝盖会越往下。其实往下是个什么过程，大家你们知道吗？无论是发球也好，但你们自己想，我让大家去重心往下压的这一下，或者往你们去收腹，往里去收腹的这一下，来，咱们老粉们知不知道？经常来看主播讲课的啊，发球收腹的这一下，往下的这一下，是为了把这个球发的长还是发短？是为了把球发长还是发短？大家你们记得吗？啊，咱们老粉有没有经常来听主播讲课？是为了发长还是发短？对，发短啊，对吧？你看我收腹下压。这一下是为了把球发短，也就是说我再去往下降的这一下其实是一个在卸力的感觉，人越往下就相当于往前的力量越少，往前的力量越少越等于一个卸力，就相当于这么，许昕比较爱玩，你看，哎，我的就相当于这么个事儿，你看是吧，正常这个球是吧得从拍子上弹起来，那我可以干嘛，嗯，这是干嘛，这就是在为什么球能停在拍子上，这就是把它的力量卸下来了，这就叫卸力，看了吗？这就叫卸力。所以说大家你们在拉球的时候千万不要有卸力的感觉，而是一个什么，顶出去，我们要的是这个，要的是这个，不是要的这个，明白朋友们啊？所以说我们再去拉的时候千万不要去扭膝盖转腿扭腿，因为你越扭腿越往下，越往下卸力越多，你的劲儿往前的越没有，所以说大家看，大家再去观察我的膝盖啊，一个是转的下压的没力，一个是往前蹬往前顶的，大家看这个劲儿就有力了，对吧，哎，我的这就有力了，对吧，这就有力了，是不是蹬它就有劲儿？蹬是在往前蹬，扭是在往下扭，这个就是大家你们一定要去注意到的一个问题啊，注意到一个问题。好，这第一个，那第二个呢？刚刚是讲了腿上的压腿压重心，然后再去顶腿蹬腿，对吧？那我们其实在压的时候，刚刚有朋友说，那腰腹呢？腹部呢？腰部呢？其实大家一定要注意，腰部在正手，包括现代这个时代当中腰已经不存在了，为什么不存在了？其实腰和膝盖其实等于同一个东西，你知道为什么会这么说吗？膝盖是什么？连接大腿和小腿作为一个轴承，腰是不是也是连接腿和上半身的一个轴承？你这个轴承越转越扭怎么样，力量会越往侧越往下，那你的力量是不是又成了卸力？来，大家去看，如果说我是左右转腰，你看我是不是力量又转到侧面去了，又成卸力了，球又没劲儿了，对不对？那怎么保证我们的腰能够从后向前转？做不到。为什么做不到？你的腰本来就是左右转换的，你怎么能后前？所以说就不能用腰，用哪里？用我们的右胯，胯关节。大家看，胯就是你的大腿最上边连接你腰的这，连接你上半身的这个骨头，这里这个位置要学会什么？让胯顶胯，让胯顶胯。看到朋友们，因为你在去让胯的时候，你看我和球才能有什么发力空间。球给我一个，
你看，球发过来之后在这儿，对吧？如果我们的胯是锁死的，不去让胯，相当于球来了，我你看我没有让胯的话，我拉一个，大家看没有让胯，我为什么每一个出手都这么仓促，是吧？因为什么？没有空间呀，没有空间发力。那我只有让胯是为什么？把我最后后向前的这个发力的空间先给它腾出来，先给它让出来，有让了你才有蹬，是吧？有空间了你才能发力。就像咱们打拳，你有这个了才能有这个，如果你这样去打拳就要挠痒痒了，是不是？那所以说大家要注意啊，一定要后前让胯，让胯顶胯，这是为了什么？为了我们想拉，把这个球拉冲拉顶的时候，前后发力的一个质量的一个保障啊。你有发力空间了，并且你的让胯顶胯它是在向后让向前顶，是吧？它的方向是后前，所以说有空间还能是后前，所以说你的发力才能有力量，并且呢力量还能用向前，这才是关键。所以说我们的腿和胯一定要就要做到一个什么，大家看，压重心啊，压重心，同时往后让右胯，然后呢在接触球的这一瞬间往前蹬腿顶腿，并且同时顶胯，是吧？这样的话我们腿胯出来了，我们基本上这个球的质量才能做到一个最大的保障，因为胯和腿是我们全身力量最大的一个地方，最大的一个地方。明白朋友们啊，对面的小伙在打瞌睡，等会儿买瓶啤酒他又不困啊，好不好？来，我现在再给大家示范一个，你看，如果说是什么啊，站着去拉啊，站着去拉的时候，或者说我的最后腿是扭着，你看扭腿转腰球没劲儿，你看扭腿转腰球没劲儿，是吧？那我们应该什么，一蹬腿顶胯，你看蹬腿顶胯球有劲，蹬腿顶胯，蹬腿顶胯，我的蹬腿顶胯，是吧？蹬顶，你看蹬顶蹬顶，大家看到这个质量，我还刻意拉的直线，是吧？就是为了让大家看到这个球是能拉上的，我还可以拉着直线，我还没拉斜线的，斜线更好了，对不对啊？刚喝了点，看我讲解效果最好，可以啊，喝了还能看。好，那我现在再给大家去讲下一个问题啊。下一个问题是什么？很多朋友们最近有过，为什么去再去讲个正手拉？最近发私信的，每天睡醒一打开，20条、30条小孙正手拉下去，你看我这个问题。我看了一下，10个里边8个有一个什么问题？来，除了刚刚主播讲的这个左右啊这个问题之外，还有一个什么？啊，这是很多朋友们一个问题。哎，你看，这是很多朋友们一个问题。这个问题当中存在两个点，第一个点是什么？我们球来了，最主要的降低的是什么？下半身。降低的是腿上的重心，从而带动着我肩膀的一点下沉，它并不是说我的腿是直着，然后呢我再去直接往下压肩膀，对吧？你压肩膀你就坏了，纯压肩膀坏了。如果说你是腿沉了带动了肩膀的下沉，你就是对的。这是第一个问题啊，没有压下重心，是吧？光人歪下来的是不对的。第二个什么呢？球来了，很多朋友们第一反应什么？先拉手，先拉手，球来了先拉手，先拉手。大家你们一定要知道啊，拉手大家是为了干嘛？肯定是为了想这个有一个很好的蓄力，充分的蓄力，然后最后有一个发力，对吧？第一，首先我们的顺序一定是一用眼睛判断，那我今天提前在这等着了，我就先不去讲预判的问题。第二个是什么？脚步和重心共同调整啊，脚步重心共同调整。所以说脚步到位，重心调整好压好，这才是核心。然后最后才是什么呢？出手的这一瞬间，就是同时调脚压重心引拍，它是一个身体带动手的过程，并不是说是一个刻意拉手的动作啊。并且咱们只有去压了重心让了胯，你看我和球台我和球之间才有发力的空间，蓄力蓄空间是蓄的胯的空间，
但是很多朋友们你会发现，你手拉得再大，你这个发力空间也没有，为什么？你的胯没让开，手光拉大有什么用呢？大家去看，手光拉大有什么用？没有用的，对吧？你就算往后站半步，你不去让胯，这样也拉不好，这样也拉不好。你看，一定是胯让的多，手拉的少，你这个球才是对的。看了吗？让胯，手拉手，看了吗？手拉手。但你们去看我的手的拉动是因为什么？我在压重心让胯的时候，同时带动着我的手，我没有将我的手刻意的进行一个优先的后甩，这个动作大家是一定要避免啊！你看，一二走，看，一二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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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二。大家看到这感觉了吗？蓄力是蓄的胯关节的力，让空间让的是胯的空间。那你不是和手，手是没用，手是只要是什么最后的这一下，这都是没用的。所以说大家千万不要把注意力放在这里，千万不要把注意力放在这里啊！这是今天给大家去正手拉球先去讲的几个问题。然后很多朋友们在去拉球还有一个什么问题啊，这第三个啊，第三个问题是什么？很多球也知道想要把球拉得稳，比赛肯定是优先用高调用的比较多，但是在拉高调的过程当中肯定要什么，把击球点放稳，等一等，但是在等球的过程当中边等球，球肯定也是随之边等的越久球也会越低，对不对？但是呢，大家你们也去等球的时候也会出现这个问题，就像第一个王主播说的，等球什么边等边等球，手边放得更低了，肩膀下得更低了，但是呢你的腿没下得去，重心没下去。所以说大家一定要什么，边等球，等得越低，重心压得越低，你这个球都好拉，它不会说等得太晚，只要在掉地上之前都能拉。但是呢，如果说你没有去边等球边降重心，只是边等球边把手往下沉，你会发现这个球再晚点就没法了。为什么？大家看我手，我就算胳膊不长，大家看我手能撑到哪里，也就撑到这儿，离地面还有小半米呢，还有小半米呢，是不是？那就相当于这个球只要低于这里，这个球我根本没法拉了，对不对？本来球拍还有低于球，相当于这个球只能掉到这儿，球只要再低一点我就没法拉了，是不是？那如果说我重心低，我再低，我做的夸张一点，大家看我只要这个重心低了，它球再低我都能拉，只要这个球还没到地上我都能拉。来，我现在给大家去看一看啊，等球的时候应该怎么等，边等边让，大家去看到，你看我现在等是怎么等，边等球人边下，看到这个感觉了吗？那边等球人边下，哎，我的，大家看一看，看到我这个高调拉的这种感觉了吗？但是很多朋友们你们拉是怎么拉，为什么你的节奏放不下来，全在这儿，因为等到这里就是极限了，你的手一共就这么长，对不对？你看边等球还是光沉肩沉手，是吧？一定要边等球边下重心啊，边等球边下重心，看这是不是你们理想的高调。哎，我来，这是不是你们理想的高调？怎么加群是吧？左上角我的头像点一下，点一下之后有一个什么个人中心，哎，还是什么一个粉丝群，你就可以进了。你不会的话，点开小黄车，找客服让人教你一下。大家明白了吗？大家能理解这个意思了吗？略微的有点喘，有点喘。哎，再给大家去看啊，来，是吧？前冲点早，我的重心就降的少一点，大，因为我要强点。那我拉高调的时候呢，我就重心多往下沉，多等它，你看重心多往下等，等沉下来，那重心低，那我现在我可以再给你们低一点，给你们看看，我再给你们低，我还能低，大家看到我的点都已经掉哪儿去了，我都掉哪儿去，快到地上了吧，我还能拉啊。哎，我的这个打脸，我为什么现在还能拉？因为我重心跟着低了，我能拉。如果说我不降重心，我手已经这么长了，拉不了了。
这不是海底捞啊，海底捞，你又让我吃火锅了。明白，朋友们啊，来，大家对于刚刚主播对于你们腿、重心、胯这些问题，来，现在大家都能理解的，你们给主播扣个666，怎么样？都能理解了，给主播扣个666。什么球拍？好用的球拍。听技术的时候不要管器材，啊，你先给我50的拍子，我也能拉成这个样；给我5000的，我也能拉成这个样，都一样。这个时候跟器材没有关系，是吧？明白，朋友们啊。然后咱们直播间的朋友们，大家如果说觉得主播小孙讲的东西啊，对你们是有帮助的，咱们左上角的这个关注粉丝灯牌是吧？能不能给主播去上一上？包括这个点赞量，啊，点赞量能不能给主播去上一上？好不好啊？能不能给主播去上一上？因为他是官方对于主播有考核，我就负责耐心给大家讲技术啊，卖货时间控制在3到5分钟之内，然后我下次卖货就是等技术全讲完了我再卖了，这样的话大家也不会耽误你们啊，我也是算是够好了，好不好？咱们把点赞看能不能给主播冲到个30万，然后呢这个关注咱们都点一个，有灯牌的上一个。我现在去对面给大家去讲一个什么东西呢？啊，大家你们拉球的时候是不是容易吃不住球、包不住球？我相信大家都听过，拉球要包住球，包住球。我教给大家什么叫包住球，教给你们什么叫包住球，好。啤酒再睡觉，对吧？我也不想天天馒头就榨菜，是吧？但是呢，我要，是吧？把绝大部分的时间都留给大家去讲技术，去推广乒乓球，也是推广咱们729，好不好啊？什么撞死了？小鹿乱撞嘛。好，我现在得跟大家去示范几个啊。大家你们平常啊吃不住球、磨不擦不住球的两个点在于哪里？先给大家去看一个啊，先给大家去看一个。第一个问题啊，啊，这是一种吃不住球的一个表现啊，这是一个吃不住球的表现。大家知道前两天我刚刚讲过啊 ，Made in China 啊，大家知道这个问题在于哪吗？大家可以有觉得什么问题，现在可以打到弹幕上，咱们一起交流。前两天其实刚刚讲过，这是一个什么问题，大家很容易被曲解、被误解的一个问题，对不对啊？你看，其实啊，大家其实你们意思其实说的，有的朋友也比较相近，这其实是因为大家对于制动的不理解而形成的一个错误的一个动作，错误的一种发力方式。但很多朋友说，你动作没做完，是不是相当于我动作做的停得太早了？停得太早，是不是就相当于我力量集中的有点太早了？也就是制动的太早了，制动的太早，对不对？抓拍抓早了。是不是？那大家一定要再去拉球的时候，相信很多朋友们也听过，很多这也有教练或者一些主播呢教给大家是吧？接触时候这一下就开始去制动抓拍啊，一开始就制动抓拍，其实这样呢不太利于大家的训练。为什么？因为你单纯的靠这一下抓能抓起来吗？也能。你看我刚刚也不能，也是不是可以吗？但是大家你们自己想，你们的手指的力量，包括你对于吃球的这种感觉啊，它肯定不能像所有专业运动员一样，它有20年的这种手感的培养，手指力量的这种训练形成的，对不对？那大家再去练习拉球的时候，千万不要把制动太早作为这个一个训练的主要目标。那我们更多的注意什么呢？我们的最后的集中，我们的制动一定要确保我的动作是在即将做完整的时候，我的包括我的摩擦即将做完整的时候才能去制动。大家你们自己想想，正手的制动它是靠哪里制动呢？它是靠我们的什么？到哪里？到我们最后基本上我们的眉毛、眉心前面，在这里去制动，对不对啊？你到这里制动的话，既能保证动作的完整性，也能做到最后我们力量有一个集中，是不是？但是很多朋友们就是制动的太早啊，来给大家去看啊，这样就坏了，对不对？我们要干嘛？做完，你看
但我现在慢点去拉，你看，大家看，我现在我的球吃的是不是就很牢？摩擦是不是很能摩擦住？对不对？你看，对吧？你看，一二，到，我现在是不是就摩擦的完了？现在是不是我才能够加上转，摩擦得住，摩擦得住，对不对？那所以说，大家一定要把制动放在你动作的完整性为前提，动作完整的这一下，你动作结束的这一下进行抓拍，进行制动，并不是一接触球就直接抓停，因为抓拍是靠什么抓？它是靠手指的抓拍，手指头的抓拍。你手指一旦抓停，这就说明什么？你的球拍也一定会停。球拍停了，也就说明你的球拍，你的正手胶皮给球的这个摩擦也就到此结束了。球拍停了，摩擦也就没了，也就结束了。那你相当于这一点点，大家学，这一点点摩擦是吧，你能把球拉住吗？你的摩擦不够啊，肯定是不够。那如果这样够的话，那以后打球，大家学正手攻球的时候，就打对攻，这样好了啊，这样练球好了，是不是？那这样更算了，那肯定不对啊！为什么要在这儿？一定是有它的道理。这后半程的摩擦对于业余爱好者是很关键。其实咱们有的时候真想提升拉球，不是在于你接触球的这一下，一下子给球的制动能有多好，而是说你能不能把这个摩擦球从开始能够直接持续到动作的结束，持续到动作的结束。你看这里，你看啊，我就这一点的话。摩擦结束，在这儿就结束了，对吧？那我现在做完整到眉毛前面再抓，我是把这个球，你看，从球吃住球磨到这里，对不对啊？磨到这里，我现在的话才能把球的这个弧线拉得出来，这个球的顶你拉的才会拱，拉的才会顶，就像我发一个勾手拱球一样，我这样能摩擦住吗？这样能把球发拱吗？发不拱，那应该怎么发拱？我是把后半程的这个摩擦继续做完，延长它的摩擦，延伸它的摩擦才能发拱。我这样能发拱吗？发不拱，是不是？那所以说呢，大家一定要注意啊，你的制动一定要放在动作结束的这一瞬间进行一个主动制动，因为你制动就相当于停了。刚刚有位朋友说，那我到底用多大的力量去制动？那这个力量的制动取决于什么？大家去看啊，它的这个制动的目的，来，我给大家去做一个示范啊。当我制动越早的时候，大家去观看我正手拉有个什么问题啊？我制动越早，这个球是肯定是什么下网的多，一定是下网的多，对不对？下网的多也同时可以说明什么？除了弧线不够之外，这个球的长度也不够，球的长度也不够，对不对？包括我自己发球的时候，大家去看，当我制动的越早，球就越短；我制动的越晚，我到这里再停，我动作做到这里再停，这就越长，这就越短，这就越长，对不对？你制动越早，同时这个球也还会越短。所以说呢，大家在去拉球的时候啊，我们一定要把自己的动作分成两个，解剖成两个板块。第一个板块是叫什么？把这个球给它揉出去，给它揉出去，先让这个球有什么？往前走，你这个球往前有力量，最后才是什么？最后才是抓，先揉后抓，那先拥出去再抓起来，明白朋友们？所以说你看啊，所以说为什么我直接抓拍的时候，我永远拉不出前冲，我永远拉不出力量，我视野可能会拉上台，但是大家看这个弧圈球拉的又短，特别的短，你拉的短的这个球让对手在防守你的情况之下，人家是怎么防？我给大家去看啊，人家拉的只要拉短，你看人家是怎么防守你的球，人家是整个人迎上来，重心压上来去防你的球啊，那你这个拉球是属于被动拉球，人家的防守反而成主动防守，是不是？那所以说我们是不是先要把球给拉长？怎么才能拉长？动作你得往前送啊，球才会长呀，对不对？是不是要揉出去啊？那这个揉出去是一个什么感觉呢？来，我先给
做啊，先给大家做什么叫揉出去，来你正常发下去，下去，这叫揉出去，看再揉出去，揉出去是一个什么状态，球会很往前走，很顶，很有力量，但是呢球不够集中，球是出界的，对不对？那相当于这种时候我们需要用制动来让这个球变得短一些，变得不出界，变得不出界。好，来，我现在啊，除了揉之外，我最后要加个集中的话，大家去看才能确保干嘛，是吧？先揉后收，你看，先揉后制动，揉出去的制动啊，哎，揉出去制动，对吧？制动，制动，制动，对吧？揉出去才能制动，动制动得了。你不揉这个球，这个球不往前走，你的制动是没有意义的。刚刚很多朋友说他对于什么发力和制动有点懵，那发力和制动到底有什么关系呢？我教你们怎么去理解啊。咱们把这个发力和制动直接理解为什么开车当中的油门和刹车啊。来，这等会儿干货来了啊。发力就像是刚刚我说这个揉，发力叫什么？叫踩油门，是吧？最后的制动集中叫什么？叫踩刹车。但是你们自己想想，一个车上它存在刹车的意义，是因为这个球，这不是这个车子，它有油门，球会往前走，车会往前开，往前跑，我们需要让通过这个刹车让这个车停下来，对不对？啊，其实咱们打球也是一样，也是一样。那我们发力的这一下，先发力是对的，要发力，持续发力。一开始的发力是为了让这个球把它拉长、拉远、拉顶。最后的这个发力是什么？最后的这个制动叫刹车，也就为了让这个球在发力往前顶的同时还能不出界，还能不出界。并且大家你们自己想想，当你油门踩得越狠，车子开得越快的时候，那你再去踩刹车的时候想要停下来，你是不是你的油踩刹车也要踩得更狠，俗称为急刹车，是不是俗称为急刹车，对不对？那就相当于我的这一下往前发力用的力量越多，最后我停的这一下就需要用手指更多的力量把这个球拍给它停下来，对不对？那我一开始我慢慢悠悠了，我最后想停我是很容易的，我只有发了力了我最后才不好停，所以说我越发力越要用更多的力量去把拍子抓得住，明白朋友们？所以说你的抓拍的力量跟你发力的力量它是成正比的，就像于你车开得越快，你刹车的时候你踩刹车就是踩得越快，踩得越狠。现在大家你们能理解了吧？啊，为啥停不下来？你刹车坏了，你刹车坏了，你刹不住。你为什么刹不住？你车踩得太慢，你踩刹车踩得慢，车子120迈到路口了，你要停下来，你慢慢踩，车能刹住？刹不住，对不对？那你为什么制动不了？你抓，你手指给球抓的力量不够，所以说你停不下来。在哪个点抓拍？刚刚不讲过了吗？一定要在自己动作结束的这个瞬间，结束的这个瞬间。来，这刚刚是正手，反手也是一个道理。我就举个反手拧拉好了。你看，反手拧拉的话，如果说我们直接制动下网。球短，弧线也不够，我们要是干嘛？先让这个球走出去，远出去，出去出界没有关系啊，出界没有关系，出去就出去了。那我们先要做个什么东西啊？做个制动。那反手拧拉的动作结束在哪里结束？最后拍头朝前，这就说明动作要结束了。那我们就要在动作拍头朝前的这一刹那，用手指的力量给球，给球拍抓停，你越发力手指头抓的力量就越狠。来，我先给你们去看一看，给你们看啊，我慢慢拧的话，其实我想手指停下来很简单，我也不用什么使劲，对吧？那我越要加力拧，我最后停的越要越快。你看看了吗？我的现在我为什么发力还能上台，大家看，我是因为我最后发了力，球有质量，并且呢我最后大，你看我是不是拍头朝前的这一瞬间停下来，动作做完了停下来的，一二，对不对？停，一二，我一二停，对不对？一二停，是吧？一二停，啊，一二停。对，你只让这个球什么，先有力量，有弧线，最后才是停，就相当于你开车。但你们自己想，你什么时候能用得到刹车？你是不是得有油门？你这个车得往前走。那以后你才能有刹车，你这个如果车子连个油门都没有，光装个刹车有什么用？你没油门本来车就停那里，你光踩刹车有啥用？对不对？
但是你们自己想想是不是那么个道理，就相当于你只有有力量有弧线，这出去了你的刹车有意义，这里早制动就相当于什么了，直接刹车，打着火直接刹车，怎么咱们靠点刹来移动吗？啊，点刹来移动，那开一公里不得开到明年去，是不是？手脚必须往哪往，哎，你正手的话你感觉往脸前面收，你动作就到这儿，你动作做到哪儿你就在哪儿收就好了，明白这个意思了吗，朋友们？啊，刚刚就是对于制动的这个问题给大家的一个讲解，来，大家理解了给主播扣个666，啊，只你觉得主播对你讲的有帮助的，你再给主播扣个666，行不行？啊，那我现在就讲最后一个话题，那什么叫包住球？这也是很多朋友们你手上能不能去把这个球拉稳的一个核心点啊，你正手拉球手上的一个核心点啊，拉上旋就是什么呢？击球点再早一点，引拍的手再高一点，这就是拉上旋，这就是拉上旋啊。好，那咱们觉得主播对于主播讲了你们有帮助，咱们点赞看看能不能再奔着350,000再冲一冲，让大家受累一下。然后呢，同时把关注加粉丝灯牌的朋友们也上上，哪怕很多朋友们刚进来5分钟，你5分钟听到的知识也绝对不止1毛钱，也绝对不止这1毛钱。好吧，对，温故而知新，每听一遍就有不同的收获，对吧？好，那我现在再去给大家讲下一个是什么呢？就给大家讲咱们拉球的这一瞬间，什么叫包住球？其实很多朋友们对于包住球的这个理解啊，是指的这样的，我给大家去看啊。那很多朋友们对于包住球的理解是这样的，哎，什么这种什么，哎，很多朋友觉得这叫包，对吧？啊，这个叫什么包？包包子的，对吧？很多朋友们是这样再去包这个球，对不对？因为你这个包就说明你对于这个包住球只是字面意思的理解。你觉得哦，包住球，我要去拉这个球的偏右侧一点，对吧？这是正确的。但是我们不是要通过动作的一个外包圆来把这个球给它捆住、包住，因为这样的话就相当于是一个勾手腕的一个状态，咱们千万不要成卷着拉，对吧？那我们应该怎么办呢，朋友们？一定要先学会什么？打开手腕啊！一定要先学会打开手腕，因为我们让胯是为了蓄好身体发力的空间。那我们打开手腕是为了干嘛？打开手腕是为了让我们手腕的蓄好一个手腕的发力空间，因为手腕你只有打开才能往前去收，对不对啊？那胯也是你让开才能去顶，手腕打开才能往前去收。那这个是干嘛用的，朋友们？打开到收干嘛用？这是大家想，这是不是就是手指手腕的一个完整的摩擦？是不是这就是一个完整的摩擦？当我的手腕转完的时候，这个球是吧？它是有什么？它是有弧线，转得越完整，越有弧线，越有弧线。对不对？那如果说很多朋友们你们拉球有的时候这样去拉完这样，对吧？拍子举在天上啊，手腕一直不动，哎，这样拉球的也有，是吧？要么这样拉球的也有，对吧？这样拉球也有，这都属于什么问题啊？你不管是勾着还是翘着啊，这都属于限制了你手腕的发力空间，你手腕蓄不了力，蓄不了力你就加不了摩擦。所以说大家正手拉球要先从学会什么打开手腕撇开手腕做起，你看打开手腕撇开手腕做起，这一点是非常关键的啊。稍微有点撇板是没有关系，但千万不要掉腕或者翘腕，这样就坏了，这样就坏了。然后呢，这个包住球它是指的是什么？我们的手指手腕在这个动作的过程当中，我们能不能从做完由打开再到内收的这个过程，这个过程你能不能做完，你能不能把它包含在你的动作里边并且做完整，动作完整，手指手腕的旋转外整完整的话，你的这个球的弧线一定会好，你的弧线一定会好。对，直板也是一样，大家你们自己去看看啊。我就举个例子，发球，我发球的话，来大家去看啊，我现在如果说我直接这样去，能发转吗？发不转。能发转吗？发不转。我应该怎么才能发转？发转，这才能发转。对，手腕先要有空间，手腕就是负责摩擦的，是不是啊？手腕完整再加上动作完整，这个球的质量才会高，
对吧？那我们其实正手拉球其实也是一样，手指手腕完整代表摩擦弧线完整，再加上你动作的完整性再高，这个球才能拉的弧线又好，球呢又能拉的比较长，拉的比较顶啊。对，所以说这个收手腕一定不是往左边收，也不是往上收，一定是什么，往前收，一定是往前收。来给大家去看一看啊，啊，我现在不要去刻意加动作，我就加这个动作，我只给大家做这个，你看，啊，我是在往前收，啊，往前收，你看，啊，往前收，打开，哒，我在用直拍啊，你看，打开，哒，啊，打开，往前，打开，收，是吧？打开，收，对吧？打开，收，啊，打开，收，啊，打开，收，呀，收手吧，啊，它这个转。是手指在发力啊，不是光让你手腕在发力，手指在发力，手指在发力啊。然后呢，这个东西没法慢，一慢它就要下网。为什么？它是一个瞬间加摩擦，你没有加速，你的就没法去做慢动作，你做慢动作一定是失误的，一定失误的。然后并且咱们要把这个手指手腕的这个完整性包含在动作里边，因为咱们拉球的话也不能光这么拉，因为这样拉你只有弧线呀，对不对？你只有弧线呀，但是什么，你拉不出力量，拉不出速度，拉不出长度，对吧？那我们就把这个手指手腕哎包含在自己的动作里边，一二哒，我做拉得慢一点，一二哒，对吧？你看一二哒，对吧？拉得慢点，一二哒，对，再拉快点啊，是吧？再加点速啊，再拉点速，你看这个劲儿就出来了。明白朋友们啊，大家能理解这个问题了吗？所以说包住球的含义是吧，它等于吃住球，摩擦住住球，有一个良好的弧线，它主要就是指的你的手指手腕给能不能在拉球的过程当中做完整。就像你发球能不能吃住球，就是什么，你的手指手腕能不能做完整，做完整球就转，做一点球就没这么转，对吧？你大家去看拐弯幅度就是了，我做一半球也能只要稍微有点拐，我做完整了，哎，我的，我做完整的时候，哎呀，做完整发不上了，啊，做完整的时候这个球就会更转，明白了吗，朋友们？那所以说咱们拉球也是一个道理，想要把球吃得住，那你要是吧，一个是做完整，第二个是什么？加速，放松，加速，啊，跟发球一样，先放松再加速，加速做完整。转上加转，那拉球呢也是先放松，哎，然后什么，再加速做完整，你的弧线好上再好。哎，对，你就放容自然撇，不用刻意的这样去撇开，这样是没有意义的，这样是没有意义的，明白朋友们？好，那我现在再给大家拉一个，你看为什么你感觉我拉爆发力好？因为我放松，放松着打开，放松着打开，啪出去了，放松打开，制动，哎，放松打开，制动，放松，制动。放松，制动，放松，制动，我来，放松，制动，放松，制动，放松。哎呦，我还累死我了。哎，明白朋友们，大家能学到了吗？学到这个东西了吗？大家看了吗？这才叫包住球啊，这才叫包住球。它不是光指你动作的外包，没有摩擦的完整，没有突然的加速，你吃不住球，你天天包啥呀？包水饺吗？那不能，千万不能理解为包水饺啊，是不是朋友们啊？好不好？大家理解了吗？大家理解了吗？辛苦啊，学到了啊，学到了咱们就把关注点上。我为什么不敢去那个太连续发过做那种过多的示范，因为我大家听到我咳嗽，我甲流一直没好利索，它跟当时阳了个阳，这个真的是挺像，所以说你看我一拉几个我有点咳嗽，所以说呢我就把这个示范能够做到正确，做到够就行了，我就不刻意再去做太多了，好吗？不要，不就不刻意做太多了啊。然后啊，这个剩下的时间，我这样吧，啊，剩下的时间，因为这个最近，昨天刚刚729，又给我送来了一点好东西，什么好东西呢？今天刚刚也讲了正手了，我这样吧，给咱们直播间很多也是，是吧？能听下去，我相信大家已经有点基础。如果说你正手攻球都不会，那你肯定咱们。